上一了，兄弟们啊！看见没事，今天小帽子戴的，脸也围正了，天也太夜了，这天。你瞅这不大呀，瞅摇杆摇挺好，这怎么劲这么小了呢？能看到是小草原还是武昌啊？不知道。这就瞅这样是坐飞机的鱼，看，看看，这根本就没有弧度。哎呀，这看你这场摇吧，这像摇拖拉机的是一样的。小鱼不大啊，过来，小草鱼。坐飞机上了，哎呀，太小了。兄弟们啊，这小草鱼太小了，咱就把它放了吧，弄个三斤多重。好了，过年再上来啊，过年这条鱼能长个七八斤了。